那你说拜托，小屁啊！你为什么给我乱吼乱叫？啊，好生，生气好凶哦，屁就生气了，好凶。屁就生气了，妈妈也很生气，因为你乱大便啊。哦，不是，我叫你去。为什么啊？你坏坏？你为什么坏坏？你说。有什么坏坏？你说。你不知道。